可能只有极少数人知道，在三亚分界洲岛的海底躺着一艘沉船。这是一艘人工投放的铁质沉船，在国内为数不多的潜水资源里，这艘沉船算是一个相当有趣的潜点。在2020年第一次造访这艘沉船的时候，它居然是这个样子的。直到今年5月，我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再次来到这里，才得以见到它的全貌。整个船身位于水下8到10米，船头深度大约10米，水温23到28度，视天气情况而定。自由潜下水拍照的话，只要通过2星深度，基本都可以驾驭。从三亚出发到分界洲岛码头，驾车大约需要1个半小时左右，再从码头坐20分钟快艇到达分界洲岛。除了沉船，这里还有飞机残骸、水下雕像等特色潜点，只需要乘坐水上穿梭快艇就可以5分钟往返各个潜点，非常便利。但也因为游客众多，水况不稳定，能否成功拍摄到沉船，还是要靠当天的运气。如果你是零基础玩家，这里也可以体验水肺潜水。在海里潜水容易暴晒，水母也比较多，记得做好防护。我是阿瑞，带你云潜中国。